二点五三时间到。哇、哦！这色香味美极了，来装盘，<唉>快拿进屋。好嘞，给弟弟，我们开始吧。嗯，做的多好，你的手把牛排，香吧？嗯，那我挺好。 来，百三，你的黄标战斧牛排，嗯，给你配点黑胡椒酱，再这样来一下，再给你倒点黑胡椒料。嗯，弟弟哥哥条件有限，给你做到这样的一个战斧，等我盖了新蒙古包，买了煎牛排的那些设备以后，给你好好做。 感觉上来那个 I love you。爱吃是吧？还有三根呢。嗯，是。牛排煮熟了以后就这样熏着吃，味道真美滋了，真美滋了。牛排本身的香味儿，再加上这个熏制的这个烟味儿，这味道美滋了。来说一下弟弟。嗯。嗯。 啊、这味道是大拇指呀！那不挺好嘛，趁热多吃点的，凉了就不好了。嗯，蘸点辣椒酱，再蘸点韭菜花儿。嗯，这样吃更过瘾，那我挺好？今天这个。 熏牛排，弟弟们都说好吃又过瘾，这不挺好吗？